大家好，我是一笑而过，来自山东潍坊。我在2015年6月份加入了 3M 社区。加入了 3M 社区，才真正了解 3M 是一种全新的社会，它是一个更明亮、更清晰的社会。这是一个新的世界，在这里钱将不存在，在这里一切都不会不同，充满了诚实和公正，也将不会再有奴隶，不会再有主人，大家都享受着工作的乐趣，并为社会利益而服务。善良终将战胜邪恶，一切都必定会在这个新的世界里实现。随着 3M 的到来，金融大变革是必然的。从现在开始，这只是时间的问题。谷物已经播种，它会发芽，而现在它正在发芽。眼下，在这个非常时刻，它不会枯萎。今生能够遇到 3M 社区，是我一生最幸福的事情。我通过 3M 领导能力的培训，一定能够深入了解 3M 的精神理念，一定能把 3M 的精神理念传达给更多需要帮助的人。在这里，我重点说一下我对 3M 的一些感悟。在 3M， 人人都是银行家。3M 不仅是全球创富系统4大发明之一，并且它还打通了比特币，融合了直销推广模式，这是全球独一无二的伟大创举。3M 的金融启示道理是深刻的，30%的月利看似高，其实现在的金融体系通过杠杆放大了数十倍，银行家所获的利润比月30%更高。我们是没有得到，其实银行家得到了。3M 其实是挑战现在的金融体系，现在的体系改善的话，也许 3M 的利息也会降。目前看似非常高，其实只是从金融家赚的更高的部分里边拿了点出来给我们自己来循环。所以现在的金融体系不改善， 3M 将长期存在。 3M 让我们挣脱金钱的枷锁，做更多自己想做的事情，让世界变得更加和谐美好。看到 3M 的人都是幸运的，相信的人都是幸福的，不相信的人是不幸的。有的人炒股，有的人玩期货，有的人炒黄金，有的人玩虚拟货币。请问哪一个是稳赚的，哪个是按劳分配的？多的赚的人少，赔的多，难道这样你才觉得是合理的、正常的？当你遇到 3M 这样一个平台，大家都稳赚，每日1%利息的时候，开始自认聪明的告诉自己这不可能，然后当自己是专家，研究分析，并且非得找出这是骗局的理由和依据，却就是不敢去尝试，哪怕花60元也舍不得去体验 3M 的真实性。完全没有风险吧？但奇怪的是，你明明知道有风险，却愿意花几万、几十万甚至几百万投入股市，最终让庄家圈钱走人，自己辛辛苦苦一辈子挣的钱也不知道是给谁花了。3M 正在挑战传统金融体系下不合理的财富分配机制，所谓多劳多得只是统治者和掌权者的口号，没见过哪个有钱人是靠劳动所得发财的。3M 就是帮助普通人的互助社区。3M 是一场金融革命，非常有幸我能够成为其中的一员。3M 让每一个人都成为受益者，让我们共同见证 3M 的未来会更加美好。谢谢各位。